听说这个水库早几年钓桂鱼是要拿扁担当鱼钩用的。那这次刚好和朋友出差，顺便来看一下。按理说要等到气温升高点再来钓的，但是兄弟们，你们知道的，我最近只有大货机钓，所以说就等不了了。这是一个开放的水库，门票100，然后随便钓。虽然这里鱼多，但是水面这么大，还是要研究一下地图的。考虑到最近一直降温，我决定围绕坝头的深水区来找找看。一般水库找桂鱼就是找乱石区、找树桩、倒树之类的，或者是像这种大缓坡的滑尖，然后就是找那些挂底的地方，那些土坎面上看看有没有鱼。刚才就在那个位置，半个小时一口没有。现在往库尾这边走了一点，看看这边的浅水有没有鱼。好的，又是半个小时，一口没有。现在再往大坝的方向，往深水区找找看。终于在深水的土坎边上中获了一尾，但是鱼的咬口非常谨慎，很轻，说明鱼的活性还是很低的。好轻的口哦！接着围绕坝头方向的深水区找鱼，半截时间2个人就只钓获了3尾，还有一条，操！在我们找到这个滑尖的时候，遇到了2位当地的钓友，在经过同意以后，决定咱们4个人一起钓。破龟，来这边破个龟。你过来也钓不过我这个朋友，这么厉害啊！估计是遇到本地高手了，看看能不能在高手旁边上几条鱼。那就卷起来，用到了1.8克的内德钩，加上9厘米的浮水针尾，更细致的去磨这些结构里面的鱼。因为感觉今天的鱼情是非常差的，需要加入更多的停顿来更慢的去磨鱼。而这种浮水的针尾在停顿的时候，仍然有一个摆尾的动作，这对磨鱼是很有帮助的。今天也是准备了2套装备，青红672mm搭配了激光1.2的线，用来拔坛子的。这就是这一套 GBX 的超速672mm搭配了 GBX 的快击微物轮0.8的线，用来磨鱼的。真的没感觉，完全没感觉。中午下了点雨，停口了，本地钓友就直接把位置让给我们了。那我和朋友决定在这里守一个碗口，同时好友提议掐个鱼，看谁钓得多，助兴。好友用的是常规的2.5克前德钩搭配踢尾，那么我的就是内德钩配浮水的针尾。这种白桂它好钓的时候，你只要从它身边经过，它就会追着咬；这要是不好钓的时候，你是太快了不咬，太慢了它也不咬。白桂它不喜欢吃死鱼，所以说就要这种不快不慢的去逗它，就是这样跳起来落地以后停顿一下，然后小逗一下，尤其是在进入结构之前，或者是跨过结构之后，要加入更多细腻的挑逗。这就是为什么许多人的桂鱼竿要追求超高感度的原因。注意看。跨过结构以后停顿，然后逗一下，再逗一下。好，第一条，第一尾。有个点可以。好的，第2条来了。好。3条啦。
很刺激的。十几斤吧，10几斤啊，可以，总算来了一条像样的鱼了，漂亮 ，nice， 我的摊子终于来了，啊，别动，别动 ，nice。